欢迎收看3月13号的新闻抢先报，我是志正。柔佛州选在昨天晚上落幕，国政在这场州选高奏凯歌之后，举行全国大选的呼声也越来越高。不过首相伊斯麦被问到的时候就坦言不知道何时会举行大选，而卫生部长凯里也认为短期内并不适合举行第15届全国大选，应该要在国内公共卫生状况恢复足够稳定的时候才举行大选。凯里今天出席活动后坦言，尽管今年是复苏年，我国也会从4月起开放国门，但这不意味着新冠肺炎疫情已经彻底消除，人们可以为所欲为。我们依然要以防疫和严守 SOP 为主，特别是像大选这类牵涉到公众的活动，最好尽量避免。Dan kita tahu kalau kita ada buat pilihan raya umum, ianya adalah satu aktiviti.Yang melibatkan orang ramai. Baru saja selesai Johor. Saya lebih suka kita tunggu sehingga keadaan kesihatan awam kita stabil. Barulah kita boleh melihat kepada pilihan raya umum.凯里说，目前中央政府相当稳定，暂时不会垮台，法案也能在议会上通过，政府和反对党也已经达成协议，在今年7月后才举行大选。此外，首相伊斯麦沙比里今天回到百乐选区出席活动，被问到何时大选时，他也再次强调他不知道。他说他在和巫统会面和多次演讲中曾经提到，一切准备就绪后就会举行大选，准备工作则让巫统讨论。说首相强调，大选是大事，不能因为一小撮人想要大选就贸然举行，所有决定都需要在党内认真讨论，并需要觐见国家元首提出意见，如果通过才可以解散国会。柔佛州选在昨天晚上尘埃落定，国政横扫40席，以超过2/3议席的优势重新拿下柔佛单独执政。那带你去看一看昨天晚上国政胜选后的欢腾场面。国政在56个州席中夺下40席，其中巫统赢获33席，成为单一赢获最多议席的政党。马华也终于破蛋夺下4席，国大党则拿下3席。西盟方面则有12席，其中行动党10席，公正党1席和诚信党1席，国盟则只得3席。首次参选的穆德也有1席，其他政党则是全军覆没。值得一提的是，有85名候选人饮恨沙场，痛失安贵金，由前首相敦马领导的祖国斗争党上阵的42个人更是全数输掉安贵金。这场州选的投票率只有 54.92%， 创下有史以来最低的投票率。随着国政赢得柔州政权，巫统原任大臣哈斯尼也将成为新任大臣人选。在获知国政以巨大优势执政柔佛州后，大批国政支持者昨天晚上也聚集在国政竞选中心外高歌庆祝，现场近百人载歌载舞开启演唱会，无视人身距离。此外，大批支持者也互相击拳欢呼庆祝胜利。首相伊斯麦沙比里在晚上10点多莅临现场时，一群支持者也高呼多声解散国会，情绪非常高昂。根据观察，伊斯麦对于这些支持者的呼声只是淡定示意，并和一些支持者拍照留念。值得一提的是，首相在庆功宴上也被当透明，拍照时被挤在后方，反而是前首相纳吉和党主席阿木扎西站在 C 位。首相甚至不获演讲的机会，多名领袖致感谢词时也多次遗漏他的名字。一场选举结束后，肯定是有人欢喜有人愁。那对于西盟依然在这次的柔佛州选没有取得佳绩，行动党资深领袖林吉祥在选后就坦言，如果竞选期多一个星期，西盟就可以扭转局势。而在本次州选取得零的突破的马华，则一举拿下4个议席，受委行政议员是指日可待。不过马华总会长魏家常则说，这件事还没有讨论。马华在本次州选赢下永平、北干纳纳、比哥和巴罗州席。魏家祥今天下午也率领4名准 YB 林天顺、陈永明、陈宗和李廷翰与一众领导层召开记者会谢票。他说，马华目前不急于行政议员的问题，并会在国政后任柔佛州务大臣哈斯尼宣誓后成立州政府及委任行政议员的程序时才讨论马华的行政议员人选。魏家祥也特别感谢选民们给予马华重生的机会。我们知道我们不可能的一夜之间从零议席呢
能够赢得所有的议席，我们不可能一步登天，也不可能呢一直翻转的，所以这些都是我们完全理解的。但是呢，我们必须呢，那么根深的这一个耕耘啊，在这个选区服务啊，这个是非常重要。他认为，只有拉近跟选民的距离，服务留下好口碑，才是未来胜选的因素。他也特别点名赞扬在柔佛在野及柏林上阵的马华候选人，面对行动党强人刘振东和廖彩桐时，也不落在下风，只以微差败选，虽败犹荣。另一方面，西蒙柔佛州主席阿米诺胡达指出，西蒙及穆的联合只取得13席的战果是预料之外的。他认为，投票率如果高达70%-80%，整个州选举的结局将会不同。此外，行动党资深领袖林吉祥昨天晚上也在记者会上坦言，如果有多一周的竞选期，西蒙就能扭转失利的议席，阻止国阵以2/3多数议席执政。But we need an extra week will have made all the difference. We will have ensured that we could have achieved the maximum results.We lost 4 from the latest results. We will keep 10. 另外，由穆尤丁领军的国盟只赢获3席，穆尤丁也坦言接受柔佛人民的选择，并将对败选负起全责，交由国盟领导层决定他的去留。不过，土团党署理主席阿莫法伊扎今天发文告说，该党将继续支持穆尤丁出任国盟主席，无需因为柔佛败选而辞职谢罪。吉隆坡蕉赖一所中学昨天发生烧尸命案，一名到学校销售书籍的华裔女子被发现离奇烧死在学校课室，警方事后已经逮捕了一名男子，并援引谋杀罪展开调查。这起烧死人的命案是在昨天下午6:18，在吉隆坡敦拉萨镇布迪曼19路一所中学的课室内被揭发。25岁的华裔死者生前是书商的员工，昨天负责到这所中学的贩卖部销售书籍，学校事后却传出火患，校长员到场扑灭火势后，在灾场寻获一具女教师。警方随后到场调查，初步断定这起火患涉及刑事成分，并在学校范围逮捕一名30岁的男子。根据初步调查，死者和嫌犯并非男女朋友关系，目前还在调查命案动机。嫌犯已经被严扣7天驻查。而在沙拉越梅里，昨天早上又发生一宗货卡车祸，相信是雨天路滑，一辆载有5个人的货卡突然失控，与载有3人的轿车迎面猛撞，结果货卡内的一名6岁男童惨遭抛出车外，当场丧命。另外7人，包括男童的父母、妹妹和父母朋友的孩子，以及轿车内的3个人都蒙受重伤。警方还在调查这起恐怖意外的肇因。而在霹雳怡保，一名登山走失已经2天的84岁华裔老翁至今依然下落不明。这名来自斗华新村的老翁刘森，在3月11下午4点和其他7名朋友一同前往九洞万龙山登山，但队友在6:30下山时才发现老翁并没有跟随在后。老翁的儿子刘国栋指出，父亲已经有20年的登山经验，但事发当天他有点精神不佳，登山时走在队伍的最后。今天早上已经有约35名登山人士上山协助寻找老翁的下落，但目前还没有下文。年长者向来是新冠肺炎的高风险群体。根据卫生总监诺西山，国内有近10%的确诊病例是涉及60岁以上的年长者，更有超过50%的死亡病例涉及年长者。诺西山今天发文告指出，在2020年3月19至2022年3月9期间，国内通报了371,1199宗确诊病例，其中有9.9%或367,522人涉及年长者，同时共有19,250名年长者染疫死亡，占累计死亡的57.4%。他解释，年长者死亡率高是因为他们免疫力较低，患有慢性疾病，而染疫
后的选育过程也比较慢而且复杂。诺西山也说，从2020年1月25号至2022年3月3号，国内共有154个感染群涉及养老院。不过值得鼓舞的是，截至今年3月9号，国内共有 91.9% 的老人已经完整接种疫苗，另外有 73.6% 的老人已经接种加强剂。疫情数据方面，国内冠病单日确诊病例时隔五天重返二字头，昨天通报26,250宗确诊病例，雪兰莪新增6,472宗确诊，依旧是全国榜首。我国昨天也通报77宗冠病死亡病例，其中送院前死亡就高达23人。中国近期多个省市出现 Omicron 引发的本土疫情，感染人数也不断增加。那中国国家卫健委今天就通报新增1938例冠病确诊病例，有1807例属于本土病例，创下近期内的新高纪录。根据中国卫健委，吉林省今天新增1412例确诊，是疫情的重灾区。吉林省长春市已经采取封闭式管理。此外，中国新增1315例本土无症状感染病例，合共超过3100例本土感染，创下两年前武汉疫情平息以来的新高。上海市新冠疫情也持续，上海当局周六深夜也发布加强防控措施，市民非必要不能离开，离开上海的人必须持有48小时内的核酸检测报告。至于香港，今天通报32430例确诊，264人死亡。香港特首林郑月娥今天在记者会上表示，目前的居家隔离或检疫人数达30万人，上门派发物资包等支援服务仍在追赶状态，政府正在不断提升支援能力。法国方面，总理卡斯特克斯宣布，将从明天起开始为80岁以上，而且在3个多月前接种第三剂加强针的长者提供第4针的疫苗，免疫功能低下的脆弱人士也会开打第4针。法国也会从周一起放宽口罩令，民众只需在公共交通工具等场所佩戴口罩。另一方面，世界卫生组织也证实，在法国、荷兰和丹麦检测到新的新冠病毒变体，是 Delta和 Omicron 变异毒株的混合，称为 Deltacron。 目前美国和欧洲部分地区至少发现17名患者感染 Deltacron， 世卫组织发出严重警告，这类新变种毒株可能成为欧洲和美国的主要问题。俄乌局势方面，俄罗斯2月24号入侵乌克兰以来，大批乌克兰民众外逃到邻国躲避战火，估计将在未来数天达到400万人，这也是欧洲自二战来面临最大的难民潮。据悉，有不少收留国难以负荷，导致区域团结出现裂痕，如果没有国际帮助，最终恐怕演变成一场人道灾难。此外，乌克兰周六也指控俄罗斯军队朝基辅地区一个村庄的撤离车队开火，射杀正在撤离的平民，造成7个人死亡，包括1名儿童。也有情报显示，俄军接获指令向包括儿童在内的平民开枪。经过2年的新冠疫情影响后，墨西哥夏加利福尼亚半岛又迎来了大批游客参与赏鲸活动。那在这一片翠绿的海域中，可以看到灰鲸遨游在大海之间，游客甚至可以近距离摸摸他们，和他们打招呼。新闻的最后，先带您透过镜头一睹为快吧。我是志振，祝您晚安，再会。